好，谢谢。有空再来看哥哥啊，记得哦，找到钻石了，太好了。是，nice。OK 啊，没问题。啊啊啊！你懂为什么？怎么？哇，好像哇掉了两颗钻石，旁边有岩浆，可恶 ！Oh my god！ 哦、啊， 好亏哦。多买五颗，感觉好亏哦。真挖到五个，小心一点哦。哎呦，可以帮自己做一只钻斧之类的，用。妈妈先以父母海为主啊，没关系，刚好三颗。好、哦，又没吸到，霸气啊！睡觉好吧。哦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所以总共吸哦，还有两颗，两颗。那你们先拿回去做那个钻石。哎、欸，蒙弟，你拿回去，你做钻石剑、嗯。先不要吧，所以好，先钻石剑不用了、啊，先不用，先留着。我先给你好，你等下可以做钻稿。好，那我要看到钻石。你有看到钻石吗？一。他只有两颗而已，我们这边有两颗，没关系，至少可以做个撰稿。好，哎呦，烦呢、欸、啊！对不起，哥哥，对不起你们。没关系，不要难过，不要激动 ，OK 的。OK 的，三颗钻石就这样拜拜了，对不起。没关系，我们只要不会遇到刘杰，基本上都还好啦。那就快点离我远一点就好，不要激动，不要激动，请原谅我。不要激动。我没有怪你、啊，我不是一个好大哥啊。好，OK， 没关系的，我可以接受。至少我们有四颗钻石啊，看好处想嘛。没关系，你们真好，一定。我再挖，我要再走这个曲折的诡异道路回去。一定还挖得到的。